家好，我是索菲亚，欢迎来到我的频道。这一篮子是我刚才收获了我种的长豆角，今年丰收了很多这个长豆角，之前已经采过几次了，已经吃了，炒来吃非常的好吃。我们这边因为这美国超市它不卖这种豆角，自己种的这个豆角呢，就非常的怀念这种味道，小时候的味道，所以我也喜欢种这个长豆角。一会儿呢，我要去采收我的种的番茄，番茄现在已经也成熟了，因为现在天气已经开始转凉。看，这番茄都已经变得好红了，而且非常的大。这些我想都应该把它收下来了。这边这种另外一个品种的也开始，下面的那两个都已经很红了，上面这个慢慢在变红。现在我要把它收一下。自己种的番茄这样子长熟了的番茄非常的好吃。一般在超市买回来的番茄，它都是没有很熟的，它就摘下来了，因为为了运输吧，我想，所以自己家种的都是等它长了熟了以后采摘，就非常的好吃了。哇，这个终于摘下来了，这个好大一个，这是两个，然后慢慢它长到一起去。现在收一下这边，收一下这下面这个，收一下这个，我就想把它收了，然后回到家它慢慢它就很熟了。这里有3个。这边这两个就很熟了，这两个，下面这两个，下面的，这是下面这两个，很好吃啊！一碰就掉了。我前几天收了，吃起来粉粉甜甜的，非常好吃。剩下的等到过几天再收吧。这下面还有一个很大很大的一个绿的，拿上来给大家看一下。哦，这个，看，这个下面开始变得有点红了。这个好大一个。豆角都开始也是慢慢都要采摘，然后我刚刚摘了一些，然后现在剩下一些，它们还在长，也基本上也开始落叶了都，那叶子开始变黄了，因为毕竟已经到了秋天，都。你看它都长了，这里长了好，结了好多豆角，每天都在长，而且我经常收了好多次，吃了好多次。这些就是今天的收获。好的，这一集就分享到这里给大家，谢谢大家的观看，我们下一集见。